我而家敷紧面膜，喺 Costco 面买嘅呢只日本牌子嘅面膜，我觉得非常之好用，已经买咗三支啦，敷咗无数次，就啲白头会好容易出嚟啦，同埋皮肤变得好滑同埋好柔软 ，good， 所以姐姐推荐。记住揿个钟先睇到新嘅 video 啊 ！Hello Becca， 讲讲自己嘅主题先，走晒主题啊 ！London 嘅 Super Drug Store 买嘅呢个磁石眼一毛 ，sorry 啊，我而家冇化妆啊 ，that's why。眼睫毛是很重要的，用这个磁石眼睫毛画一个这个的 ABG 的妆 ABG， 所以 ABG 就是 Asian Baby Girl。 我想要带你回家，我发现 combine 了这两只粉底，它的湿度是刚刚好，而且它的色通非常适合我。化妆蛋我在 Primark 买的，那只要你整湿它用来上粉底，会令到整个妆非常 smooth 和 flawless。 个底已经加点了这支 concealer 呢，我在日本买的，但其实呢就是韩国牌子，基本上遮得很好，而且都挺出名下的，都一样用个蛋去 blend in 它啦。虽然有这三只色的 concealer 分别是这个，今次的 contour 呢是用了 make up resolution 的 concealer， 因为 concealer 的遮瑕度会高一点之余，我觉得它是再液体化一点，深烤就容易啲 blend。 与此同时呢，其实佢个颜色呢是非常多选择嘅，咁我呢度用咗7号 12.5 号同埋14号啦，大家可以睇到我係全程冇用數，淨係用蛋嘅，因为我觉得呢隻蛋实在太好用啦。我哋將浅色少少嘅 concealer 7号打喺啲需要 highlight 嘅位置度，跟住之后我哋仲用蜜粉去定妆啦，基本上佢系一个唔甩妆，而且令到你成个妆望上去好干净、好整齐嘅好方法。跟住我哋用 concealer 遮一遮个眉尾，因为我想画高少少条眉。然后我哋用眉粉画高条眉尾，然后再用眉笔去画啲毛毛出嚟，一条一条咁样画，令到成条眉毛上去逼真啲。眉头咧，我哋画多啲毛，令到成条眉毛望上去非常之浓密，同埋个眉峰比较高，咁就可以模仿到外国人嘅一啲眉啦。最后再用 concealer 将成条眉望上去更加 define。跟住我哋就到眼嘅位置啦。首先是将很光的眼影打在眼帘的位置，然后用扁一点横一点的圆头扫，用浅啡色画出一个假的眼帘，用一把新的扫去 blend in 这些啡色的眼影，但千祈不要过了那条黑色线，然后再用斜角扫画深一点那条眼帘。记得个技巧是不停地 blend in， 不停不停不停 blend in。 我们可以用 concealer 去画这个白色的 area， 令到白色的 area 更加浅色，用 concealer 的扫去将这些 concealer blend 开。跟着我们将眼影 apply 落眼尾 outer V 那个近眼一摸的位置，好像你平时画眼影那样。如果你有浅色的 liquid eyeliner， 你都可以画在白色 area 的出，令到整个眼帘更加逼真。跟住基本上就是浅色的地方加浅色的眼影，深色的地方呢将个整个眼窝加深它，再在眉毛下面加多些 highlight。 我们将闪粉加在眼角和卧蚕的位置，然后再在卧蚕的位置加上浅色的一条线，令到整个卧蚕看上去更加逼真。我们的 cheekbone 的 area 度咧加一些 highlighter， 我选择了这只古铜色的 liquid highlighter， 因为咧咁样就会令到整个皮肤望上好像很 tan， 很 healthy 咁。然后我再加了大量的 highlight。然后姐姐发现这个妆是完全不可以搽深色唇膏。这个嘴唇实在太惨不忍睹了。
我哋终于化到呢一步啦。搞咁多嘢，就系为咗呢个嘅 magnetic eyelashes。手咧简直就系唔好用到个点啦，跟住之后佢个 gel 咧用完之后佢会硬咗啦。咁所以咧建议大家咧就，如果你系有一啲专业化妆手，咁你就可以用化妆手。有少少难画吓，佢个眼线咧系极度之难画咯，越望越觉得自己有问题，睫毛出嚟啦，真系黐到啊！哦，すごい！哦，冇想象之中咁差咯。因为这个妆感太重的关系，姐姐就卸走了个妆，跟住之后再加翻个 eyeliner。系，如果你有画好重的 eyeliner 嘅话咧，咁佢就会黐得实啲；如果唔系话咧，佢就会黐得冇咁实，就会松咗，叫做好幼噶啦。sorry， 因为呢个控制唔系控制得好，因为佢咧会变成硬嘅一嚿黑色咁嘅物体啦，跟住系劲难喐咯，基本上系一。摆上去就黐住咗噶啦，开始。哇，吹走咗啦！因为而家画粗咗条眼线啦，点吹佢都唔系好吹得甩噶啦，已经。为咗令到成个妆再 dramatic 啲咧，姐姐就转咗一副更加浓嘅眼影帽，然后再画咗啲 lower eyelashes， magnetic eyelashes 加 ABG makeup 咧就完啦，下次见啦，拜拜。Hi guys， our makeup is done. This is the ABG makeup.Hope you guys like it. Oh, shit.